哎，今天这天气不错呀。哎，这小燕长挺嫩啊，叫张开口呗。哎，我牙咬着呢，看我怎么毒死你。嘿嘿嘿，这小子可在睡着了。大哥，这玩意儿有毒，不能吃哦。哎，谁跟你说的？你没看白天那小子死多惨吗？都、哎，你那不懂啊。给后面贝贝把叶脉弄断再吃。哎，你家脑瓜这么好使吗？哎，爸，这话这么全是窟窿呗？哎，奇怪，哎，闭嘴！万一不是有毒吗？这虫子一点不耽误吃来着。